任何一段感情都不会无缘无故的结束，不管是谁决定放弃一段感情之前，都一定在寒风中站了很久，也一定是累积了无数的失望。冰冻3尺非一日之寒，一旦我的失望到达了极限，再怎么在意也要逼自己停下来。不是我怂了，也不是我怕了，而是我觉得我自己的付出不值得你，也不再值得我托付。没有人会傻到一直捧着滚烫的水杯不放，也没有人会执着到撞了南墙一次又一次还义无反顾。当他连续几次没有回你消息的时候，当他多次骗你的时候，当他对你忽冷忽热的时候，你就应该转身挥挥手，不要做那个把皮都烫掉了还不愿意放下滚烫水杯的那个人。